江湖上人称二环13郎啊。我们本身也是好哥们儿。首先，他是一个很正能量、很积极、很勇敢，并且清楚知道自己在做什么，我想成为什么样的一个人。还是你喜欢他这个人，我觉得他值得你们去关注。像我比较佩服他的一点是什么？就我们都健身，而且我们是同时期在同一个健身房认识的，开始健身。陈震呢，有一点我比较佩服，他不光是坚持健身，他以前身材完全不是这样的。最重要的一点是他到现在坚持生酮减肥法。什么叫生酮减肥法？就是不吃任何的碳水。面啊、面包啊，所有的这些就是用碳水做的他都不吃，只吃肉类的或者生酮类的。我问他就说，你有没有想过什么时候停？你减到多少是合适？他说这已经变成我的一种生活的状态了。他说我会把这个东西争取一直的保持下去，它已经变成我生活一部分了。就我特别懂那种，就是你习惯了以后，你今天如果不健身，你可能会不舒服。我已经不是为了减肥或者说有肌肉去健了，而是它让我变得更好。所以就冲他能说出这样的话，跟做到这样的东西，所以我觉得他是值得的。而且你不知道的是，陈震苦的时候有多苦。当然，相对同时期的来说，他可能已经比很多的人优秀，很多的人好了。因为他以前做的越野路书啊，他以前包括他们做的网站啊，或者什么这些东西，其实公司拿的融资都还可以。他最近做了一件什么事儿呢？就是他去考了一个帆船的驾照。就是我之前有一个朋友给我打了个电话，让我跟他去玩帆船，然后我大概问了一下说玩这个的费用，我了解了以后，我说真的，玩车很省钱。帆船被誉为叫做人类的终极自由，他玩的这个帆船可不是电动的帆船，是一个人驾驶这帆船，相当于是什么呢？你需要像水手一样身体力行，并且快速判断面对风险的这么真正去改善去调整。所以帆船是一个非常非常有挑战并且非常非常有成就的这么一个东西。这是我了解的帆船。你看我那个朋友，他当时叫我去玩的时候，他总共花了3000万，我觉得就算蛮多的。你玩车花3000万算还可以的了吧？在他那个里边，我说真的就算是刚刚入门。同样的停在同一个港口的这个帆船，他买的应该都是相对来说里面的入门款。真正玩帆船一定是说白了，不光是得有钱，第二得有闲，第三还得有勇气。能玩帆船的人，特别是能玩成类似于什么环太平洋啊、环球啊或者环什么的，我跟你讲，这都是真的是能人，是能够真正跟自己相处，并且能够享受孤独，以孤独为乐的人，这绝对是强者。所以我觉得就是陈震，如果你关注他，如果你喜欢他，不管是因为你喜欢车，